怎么？这个滑的，来，我那车。本来这么大的开口了，还有泡妞上班。呀！好别扭了。能不能好好聊天了？查进去。就放这个放好抓手，放好抓在上面，这个好抓手还好一点，上面知道啊。这块你没抱着。不会的，你放进去是模具。